我们来看到的是中共外交部长王毅在今天到访越南，宣布中国大陆今年会再援助越南300万剂的疫苗。王毅从十号起在越南展开了一连三天的访问，首先先跟越南常务副总理范平明来举行双边会议。王毅宣布大陆将会在今年内再送越南300万剂的新冠疫苗，这也使得大陆援越的疫苗总量已经达到了570万剂，数量直追美国。在上个月，美国的副总统贺锦丽访问越南时带来了100万疫苗的伴手礼，也使得美国对越南捐苗已经达到了600万剂，因此王毅此举也被视为是和美方在较劲。美国总统拜登在昨天，他邀约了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最近的7个月内第二次通过电话来进行广泛的战略讨论。这也是拜登跟习近平从2月以来的首度通话。拜登在谈话中表示，盼望两国的竞争不会演变为冲突，同时也强调美国从未有意改变一中政策。而习近平则是引用了南宋诗人陆游的名诗，他说：“这柳暗花明又一村”，来形容美中关系的未来发展。美中元首还没见面，虽然只是通话，已经成为全球媒体重大头条。Now the U.S. President Joe Biden spoke with Chinese President Xi Jinping on Thursday evening, only their second phone call in 7 months. According to the White House, the two leaders discussed a broad range of issues on which the U.S. and China disagree, as well as areas where they might cooperate. 而大陆外交部在回应媒体相关细节时，也只引述了习近平的谈话内容。中美分别是最大的发展中国家和最大的发达国家。中美能否处理好彼此关系，攸关世界前途命运，是两国必须回答好的世纪之问。中美合作，两国和世界都会受益；中美对抗，两国和世界都会遭殃。中美关系不是一道是否搞好的选择题，而是一道如何搞好的必答题。根据美国媒体报道，这次双方通话是由拜登主动邀约，时间点选在9/11恐攻20周年前夕，相当耐人寻味。而习近平在与拜登的对谈当中引述了南宋诗人陆游的诗句，显示出美中关系的发展可能。古诗曰：山重水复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习近平告诉拜登，两国有关部门可以继续接触对话，而拜登则是重申，美中关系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双边关系。尽管美中双方之间的对话只是广泛的战略性讨论，但 CNN 分析指出，元首私下对话有助美中双方下一回合过招。Now, obviously, one phone call is not going to resolve all the contentious issues you alluded to, ranging from COVID origin tracing, cyber attacks, human rights, trade imbalance, and Taiwan. But this kind of phone call between the top leaders usually don't dive deep into the specifics. They are really being conducted on a more strategic and general terms, but setting the tone for the next phase of this overall relationship. 拜登目前面临美国疫情飙升，极端气候重创美国东部与南部，民调支持度也大幅滑落，表达了一定程度的善意，也定调了美国的一中原则。两国没有理由由于竞争而陷入冲突，美方从无意改变一个中国政策。美国总统拜登在9/1120周年当天将前往世贸双子星、五角大厦等地致哀。尽管拜登极度希望能够在10月份 G20 领袖峰会跟习近平见面，但他也坚持结束阿富汗战争，将美国资源聚焦在对抗大陆，会不会再度犯下错误，牵动全球未来走向？中天新闻综合报道。而日本首相菅义伟计划本月下旬二度访美，出席四方安全对话会谈，跟美印澳领袖面对面开会。不参选连任自民党党主席将卸下首相职务的菅义伟，此时的出访十分不寻常。日本政府关系人士强调，是配合美国拜登政府的邀请。而日媒指出，这拜登政府坚持撤军阿富汗，加上疫情、失业率等国内的因素，民意支持率大跌，尽早进行这四方峰会，多少能够弥补到外交的失分。
日本自民党主席选举的公告只剩下一周，呼声最高的河野太郎今天宣布参选。河野太郎でございます。この度の自由民主党の総裁選挙に立候補いたします。人が人に寄り添う、ぬくもりのある社会を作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っております。河野太郎是现任行政改革大臣，他因为亲民的形象获得民众还有自民党年轻党员的支持。他在记者会当中表示，希望能够让日本成为人与人互相扶持的温暖国家。事实上，河野去年也曾经想要参选党魁，最后却被麻生太郎给劝退了。而这次成功说服麻生，也成为呼声最高的候选人。不过我们要回来关心的是疫情的最新状况。最早在哥伦比亚发生的 Mu 变异株来势汹汹。根据日本的一项最新研究发现， Mu 的变异株对于打疫苗后所产生的中和抗体具有高度抵抗性，相较于原始病毒株，中和抗体对于 Mu 的变异株效力却只有大约1/7。Mu 变种病毒到底有多难缠？东京大学一个医学团队在研究打完疫苗后产生中和抗体的效力时发现，相较于原始病毒株，抗体对于 Mu 变毒株的效果只有约1/7。不过，由于疫苗除了产生抗体之外，也能提高免疫系统的记忆，所以不是说接种疫苗完全没有用处。目前 ，Mu 变毒株已经在46个国家现踪，因此欧盟药管局对于 Mu 变种病毒也感到忧心，因为它可能具有免疫逃脱的特性。不过，欧盟坦承目前还没有数据可以显示 Mu 变异株的传播力有多高，以及它是否会取代 Delta 成为主流的变种病毒。美国目前也有49个州出现 Mu 变种病毒的案例，但是专家认为现阶段还是 Delta 最可怕。而为了对抗日益严重的新冠疫情，美国总统拜登签署行政命令，除了规定所有的联邦员工都要打疫苗之外，将要求雇用达100名以上的公司必须要求旗下员工接种或者是定期筛检。对于尚未接种的民众，拜登语气严厉。But our patience is wearing thin, and your refusal has cost all of us.估计新规定将影响美国1亿的人口，而拜登的行政命令是否会遭到法律的挑战备受注目。记者综合报道。